而受到微帕台风外围环流还有低压带的影响，南台湾地区出现了强风豪雨。可以看到19号晚间，嘉东乡的夜市一阵的狂风暴雨，摊商的雨伞整个被吹歪。另外，在东港夜市，摊商这个外出摆摊也出现了强风狂吹，招牌还有摊贩的伞都被吹得东倒西歪。而再往北走，高雄的六合夜市也被民众目击到摊商的雨伞几乎全倒，而且雨下的突然，民众甚至得边撑伞边在摊位狼狈的吃美食。